轴，另处河西走廊西段，县域面积2.41万平方公里，辖10镇5乡，总人口16万。这里历史悠久，人文荟萃，资源富集，自古以来就是甘、西、青、藏四省通衢之地。这里钟灵毓秀，雅书众文，农耕发达，商贾兴盛，美曰丝路明珠，魅力瓜洲。2000年前，耀眼的东方文明催生出一条连接亚欧大陆的丝绸之路，见证了瓜洲的繁荣与顽强的生命力。屯垦戍边的历史使瓜洲成为丝绸之路上的重要粮仓，铸就了瓜洲人勤劳坚韧的精神。这里因玄奘西行九死一生，跋涉800里漠河盐气而被世人熟知。这里因草圣张芝冠军帖一笔飞冠，涵养的一种汪洋滋肆的书香墨韵。这里因榆林石窟的绝世壁画而与敦煌莫高窟交相辉映。这里因中国保存最完整的世界遗产汉唐州郡级古城锁阳城而闻名世界。这里因红七路军将士最后一战而长风当歌。这是一片美丽富饶的土地，在这片土地上，改革开放经济建设的春潮弹指间澎湃了40余年。这是一片充满希望的土地，在这片土地上，两大战略四区建设的号角引领瓜洲儿女阔步迈向新征程。瓜洲因瓜得名，沃野千里，发展农牧业得天独厚。这里蜜瓜飘香，牛羊遍野，瓜洲蜜瓜，瓜洲锁阳，瓜洲枸杞，誉满九州，闻名天下。艰难困苦，玉汝于成。瓜洲作为酒泉市脱贫攻坚主战场，聚全县之力，集全民之智，聚优势资源，开展绣花式精准扶贫，脱贫攻坚战圆满收官。瓜洲因风扬名，借助优质的风光资源，大力发展新能源产业。34家风光电企业相继落户，电力装机规模达到884.3万千瓦，连续5年被评为中国新能源产业百强县，实现了世界风库向风电之都的华丽蝶变。风正时际，自当破浪扬帆，任重道远，还需策马扬鞭。工业强县的战鼓已擂响，新能源、矿产资源综合开发利用，精细化工和煤化工、农副产品加工等产业齐头并进，千帆进发。瓜洲在接续奋斗中奏响高质量发展最强音。独特的地貌结构和人文景观成就了瓜洲的神奇与壮美。眺大漠孤烟，赏晚霞映天之日落壮美，穿雅丹地貌，赏魔鬼戈壁之自然奇观，登锁阳古城，赏西域边关之圆镜星空，看榆林石窟，赏佛学殿堂之艺术传承，观大地之子，赏戈壁雕塑之视觉盛宴，走玄奘之路，
让思路繁华之沧海桑田。瓜州正激励一带一路推进文化旅游产业蓬勃发展。瓜州厚积千年的文化内涵，透射出丝路文化的澎湃力量，成为瓜州历久弥新的人文魅力。创新创造是瓜州与生俱来的文化基因，勤劳智慧是瓜州别样精彩的文化特质，坚韧包容是瓜州兼容并蓄的文化气度，和气友善是瓜州外化于形的文化表达。公园薄暮客似梭，四望通衢成网络，瓜州精致精细精美的城市建设理念绘就了一幅宜居宜业宜游的美好画卷，以人为本，以文为魂，以绿为基，以水为脉，自然与人文极度融合聚会的瓜州新城展现在世人面前。今天位于丝绸之路经济带黄金地段的瓜州，面对新时代高质量发展的历史使命，正以开放包容的胸襟，用力潮头的担当，奋力开拓经济强百姓富生态美的魅力瓜州新未来。